射出一把用416。哎，怎么没有子弹啊？我的枪也没有子弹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今天这游戏有毒啊，怎么只有枪没有子弹呀、啊、这让人怎么玩？别急，子弹还不好找，到处都是。哎，大圣你看，这里有一个大菠萝。没有子弹拿大菠萝有什么用啊？还这么重，不如给我吧。不行，大菠萝可是吃鸡神器，我要用。对高手而言是吃鸡神器，对你而言什么都不是。别费劲了吧，还是给我。想得美。哼，赫雷加这个菜鸟以为拿个大菠萝就能赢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找到子弹。这三级包冒着玩呢，什么都没捡着呢、啊、要是我有一个大背包专捡手雷吃鸡，岂不是轻轻松松？哎，我可以做一个呀，就做一个八级包吧。哼，整整100个手雷，接下来就让你们好好尝一尝我的手雷拌饭。有人扔了雷，这里也有雷，快跑！赫丽佳，也送你一颗。大圣，啥情况啊？你怎么炸队友啊？哎呀，不小心的，没事，我活着就行，你就在这里陪他们吧。哎哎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这有一把用416。哎，怎么没有子弹啊？我的枪也没有子弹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今天这游戏有毒啊，怎么只有枪没有子弹呀、啊、这让人怎么玩？别急，子弹还不好找，到处都是。哎，大圣你看，这里有一个大菠萝。没有子弹拿大菠萝有什么用啊？还这么重，不如给我吧。不行，大菠萝可是吃鸡神器，我要用。对高手而言是吃鸡神器，对你而言什么都不是。别费劲了吧，还是给我。想得美。哼，赫雷加这个菜鸟以为拿个大菠萝就能赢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能不能找到子弹。这三级包冒着玩呢，什么都没捡着呢、啊、要是我有一个大背包专捡手雷吃鸡，岂不是轻轻松松？哎，我可以做一个呀，就做一个八级包吧。哼，整整100个手雷，接下来就让你们好好尝一尝我的手雷拌饭。有人扔了雷，这里也有雷，快跑！赫丽佳，也送你一颗。大圣，啥情况啊？你怎么炸队友啊？哎呀，不小心的，没事，我活着就行，你就在这里陪他们吧。哎哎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玛丽，这是我为你准备的生日礼物，怪兽战斗仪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怪兽战斗仪，这个是干什么的呀？这把宝贝可以控制怪兽，它吸收了100头怪兽的力量，可厉害了呢。我当初就是拿着它一个人杀进了光之国的。好厉害呀，谢谢贝利亚。让开，属下拜将。是我老公奥特之父。玛丽，这枚帕拉吉之盾是当年诺亚前辈的武器，我得到了它之后能力有了大幅提升，还拥有了穿梭不同宇宙的能力，我把它送给你。亲爱的，这太贵重了。玛丽，这枚帕拉吉之盾陪着我经历了好几次战争，我不在的日子里让他替我保护你。亲爱的玛丽啊。叔叔们，女孩子怎么会喜欢这种野蛮的礼物？可可爱的东西才会讨女孩子欢心嘛。大圣，你也来了，生日快乐。奥特之母，把奥特之王的王者之锤可以将人变大或变小，你喜欢什么就锤一下，都会变得小小 QQ 的哦。哇，大圣真不愧是你啊。八十。奥特之母，克制。哇，想想奥特之父好卡哇伊呀。你们最想要哪个礼物呢？爸爸。什么？你们今天都想认我当爸爸？没错。沃尔夫的女儿可不是好当的，我们来做个游戏 PK。 爸爸，是什么游戏？看图猜怪兽，谁猜的怪兽最多最准确，谁就是我的闺女。对于我迪迦娘来说，这会是问题吗？被我泰罗娘打败的怪兽不计其数，看图猜怪兽那都是小意思、啊、我小美也会吃素的，来吧奥特之父。好，游戏开始。第一题，这是什么怪兽？这是加拉特龙，初次登场于欧布奥特曼，是来自行星科西亚的龙形的机械体。不错。第二题，这是什么怪兽？这不就是德斯特鲁多斯吗？由奥特人造机甲赛罗吸收贝利亚勋章，沉睡在世界各地的怪兽以及大量的怪兽勋章变化而来，赛雷部落称之为死亡与破坏之王。正确。第三题，这是什么怪兽？这个三二，这是宇宙恐龙杰顿，它是欧布奥特曼打败的。可以啊。最后一题，人类梦比优斯娘，你可要把握机会了，这是什么怪兽？
是梅尔巴，这是超哥布。泰罗娘，你仔细看，这就是梅尔巴怪兽。迪迦娘，这很明显是超哥布啊！切，你们两个还最牛奥特曼呢，连个怪兽都分不清楚，这明明就是格尔赞怪兽。迪迦娘，格尔赞还是被你打败逃到山里去的怪兽，你忘了？我这就是梅尔巴，奥特之父，我才是你真正的大闺女。爸爸，这是格尔赞，迪迦娘说错了。我这是梅尔巴，格尔赞，梅尔巴，格尔赞，梅尔巴。我的头都晕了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怪兽吗？评论告诉我吧。什么黑暗巨人？大圣，你联系一下卡尔米拉，作为黑暗巨人的头，只有他可以救我们。可是我去不了那个次元。我有办法，赛罗光辉形态。哦，卡尔米拉姐姐，你帮我们打败达贡和其他猎魔好吗？这得找特利迦呀。什么？怎么才能找到特利迦呢？只能算宇宙人。大圣，你发什么呆呢？赶紧盘点呀！召唤分身术。初代奥特曼为何很吓人？初代奥特曼的硫酸脸和皮套造型给许多小朋友造成了童年阴影。由于经费问题，用的是软塑料，这也让初代被大家永久的记住，成为了经典。初代奥特曼为何总弯腰？因为初代的演员太高大，设备又比较有限，为了防止出镜，所以不得不弯腰。贝利亚黑化是因为奥特之母，贝利亚黑化不完全是因为宇宙人的附身和利用，其实贝利亚也是心有不甘，看着自己心爱的玛丽被奥父抢走，而自己人财两空，从而心生怨恨，最终黑化。不错，大圣盘点的最多，今天就属于你特利迦形态。你们还知道我的哪些故事？下方评论哦。今天打饭要穿皮肤。开饭啦！自觉排队哦。今天打饭新规定，打饭要穿和平精英皮肤。小意思，我先来。呀，黄金风衣啊，给你。我的碗里怎么只有一粒米啊？全世界的光就只会打一粒米。喂，卡米拉。走，带你去吃大餐，这饭不吃也罢。真不错呀，磁暴铠甲，这三厘米就给你了，这怎么能吃得饱啊？瞧瞧，赛罗哥哥，带你去吃大餐。看我的。什么？这么多皮肤和车，这些都给你。哇，这些明星又是跟奥特曼一起玩，你们是？真是，退了退了。什么叫不认识？能不能走过了？我可是优斯林最强战士，还能单枪匹马打倒小金人呢。老师，我可是Z95的王子呢，今天看来得给那些高人气奥特曼点教训了。老铁没毛病。啊，迪迦，我们上！哎，让你们看看尤斯林的贤者之拳。哟，冷门奥特曼也是不能小觑啊！大家知道我的变身器是什么吗？答案写在评论。
评论区吧。